各位伙伴，大家好，今天我们聊聊新冠康复以后的咳嗽问题。这次国家的防疫政策放开以后，这个新冠病毒的传播速度非常之快。我估计我们国内的各大城市当中，每2个人当中，我认为一定会有1个人得新冠了就是这个比例非常之快，因为我参照我身边就是这样的比例包括我个人。跟我一个哥们儿吃了一顿饭，他告诉我，哎呀，你赶快查查你的核酸吧。我说怎么了？他说我阳了，我发烧了。我当时感觉没有反应结果第2天我就感觉嗓子有点紧，然后身上发冷。这个新冠的发作还是比较快的我中午的时候37度多一些，到晚上7、8点钟的时候就已经38度8那样子吃完晚饭就已经39度39度5，我感觉浑身冷的就不得了了，就在屋里头我一般都穿着个睡衣，结果我穿上毛衣毛裤还不行，我穿个羽绒服还冷实际我屋里的温度都26度，那么我穿着羽绒服还冷后来我盖着被窝在被窝里也冷，那我喝上咱们的抗新冠的方子，喝了1袋没有反应，2袋没有反应，3袋没反应，到第4袋有反应了。但第4袋反应呢，也只把我的体温从39度降到了38度。我又喝了1袋，还是不降。后来我想，我说这个病毒它的反应是什么呢？浑身冷穿这么多还是冷。我认为这个病毒它的属性很特殊。为什么呢？就是它每次发作都在11月、12月，都是比较寒冷的时候。第二点，它发作的时候明显感觉冷但我问我朋友的时候，我发现每个人对温度的感知不一样。其实应该很多人都是冷的，但是很多人呢可能他感觉不到我们看他穿的衣服，他穿衣服明明多了，他也不说冷。所以我认为这个病毒它会有这个冷的表现。但有的人说我就没有呢，有没有这种可能？就是他是应该有冷的表现，但这人就没有呢？我认为完全有可能。为什么？因为只要这个人阳气足阳气足的人，他绝对不会有冷的感觉那么你像我从小就是脾寒，脾寒的人都阳虚，也就是说我出生的时候就从娘胎里带来我就是阳虚体质。那我得上这个病毒以后，我的反应就是怕冷非常明显的怕冷。所以当时降到38度下不来的时候，我就拿了一个感冒清热颗粒。这感冒清热颗粒和风寒感冒软胶囊还有风寒感冒颗粒的区别是什么？它没有麻黄。这个我不愿意吃带麻黄的，因为我是阳虚体质。阳虚体质的人吃麻黄容易心慌大家注意，如果你是阳虚体质的，不要吃带麻黄的，带罂粟的罂粟壳、麻黄、带咖啡因的凡是带咖啡因、麻黄罂粟壳的这个东西，只要阳虚体质的吃完了人就心特别慌甚至还严重还头晕。那么感冒清热颗粒呢，它是治风寒感冒的，但是它还没有什么呢它没有麻黄，它具有发散风寒的作用。我把这个配合着吃了1袋，一下降到了37度多一点点，37度1，然后天亮以后恢复正常，36度8的样子体温正常的人特别舒服。所以我呢发高烧39度到40度就是1天的时间，通过新冠病毒这个方子，然后配合了感冒清热颗粒一下搞定它，解决问题。然后第2天呢很舒服，我以为战胜它了呢，结果一量还有2道杠，就说明体内的病毒还没有清除还没有清除。
实际上这时候来个什么最好的？我认为这时候来一个姜汤是最好的啊。结果疫情严重，我们这还买不着姜了。这个姜汤有什么好处呢？这个病毒大家想，它是寒湿疫，它在11、2月份它就严重啊。你看中东地区它就不那么严重，那热呀。所以卡塔尔世界杯8万人的会场，你看很安全，就是因为它温度比较高，说明这个新冠病毒它就是寒湿疫。那么我们针对这个情况，我们其实可以用生姜啊，用生姜啊，配合这个带葱须的这个大葱啊，用葱白给它切下来。其实这个我以前就喝过，有没有效果呢？有效果，但姜你得多放点。葱的作用呢，我们说它和姜一样，这个发散风寒，效果是非常好的。但是它这个姜得到一定的量，小了吧喝还真出不来。做一大碗啊，这葱须也放进去，高水一煮啊，它具有很好发散风寒的作用，把这个外邪逼出来。其实高烧一退呀，这个其他症状就什么都不明显，但我发现这个痰和咳嗽会逐渐增加啊，说明什么？说明实际上在肺经是有寒的啊，肺经有寒，寒邪入里而化热，内壅于肺，导致肺气这个宣降能力受影响，它就会咳嗽啊，不断咳嗽。这种咳嗽不是一直不停，而是具有间歇性的。我年轻的时候，只要感冒，必须引发咳嗽啊，气管炎或者肺炎。这也是我为什么愿意学中医，因为年轻时候、小时候，只要得感冒，最终结果感冒没了，一定是咳嗽有半年、几个月，这个西医打吊瓶也不好。所以我觉得这次也一样，这么发高烧，它一定会引发这个后期的这种咳嗽。所以我在发烧的时候就开了一个方子啊，我就把这药熬出来。果然，等我这个发烧啊、新冠病状症状都没了，咳嗽起来了，就是一直不停的咳嗽，几乎几分钟就来一次。然后我就把这个提前熬好的方子喝下去了，效果特别好。我刚咳嗽的时候是咳不出痰，嗓子特别疼，就感觉这个咳嗽这个声音，这个气流吹到这个嗓子上，就感觉嗓子要破了，不敢碰的感觉。但是吃完我自己这个方子以后呢，我发现这个不疼了。第二点就是咳的时候能咳出痰来，是非常痛快，一下就咳出来。再咳就没痰了，就非常舒服。今天我就把这个方子拿出来和大家分享一下，略微有一点变化。上白芪15克，挂楼10克，紫菀45，款冬花20，细辛3克，干姜10克，炙白附10克，柴鱼10克，金芥15，前胡15，桔梗20，甘草10克，陈皮15，法兰夏15，川贝母10克，杏仁12，冬瓜仁30，五味子8克。如果表虚，配合益精风散或者加防风12，桂枝10克。我的方子没有放细辛，细辛在这里起什么作用呢？解表散寒、温肺化饮的作用。我没放它的原因是因为我受不了细辛这个味儿，就是一喝它我也觉得生不如死的感觉。这个细辛的味儿比芥末还有那个辛，这比芥末这还难闻啊！这个芥末的味儿大家吃完以后受不了了，细辛就跟它有点像，但比它还难喝，所以我就没放细辛啊。它起温肺化饮、解表散寒的作用。在这个方子当中，我们看上白芪和瓜蒌啊，它属于什么呢？属于清化清痰的作用，清肺化痰啊。这不是有肺热吗？它入里有热，只要你咳嗽有这炎症，它一定会有热的。用上白芪和瓜蒌清肺化痰，然后紫菀、款冬花、细辛、干姜、紫柏附，它们起什么呢？止咳温肺化饮的作用。
然后残一和金界呢属于发表解封，发表闪封。前胡呢在这里配合桑白皮起什么作用呢？止咳、降气化痰啊，对肺热是有好处的。然后桔梗和冬瓜仁呢，主要是加速痰的咳嗽和痰的排出啊。然后陈皮和法半夏呢，燥湿化痰。川贝母和杏仁起到润肺的作用，因为高烧啊，很多人阴会不足啊，津液被耗干，用川贝母和杏仁增加肺的津液，同时也有止咳的作用，然后维持敛肺。那表虚有啥特点呢？表虚就是当你从床上起来，或者你在屋里走动，你就感觉风在吹你，屋里没风你也感觉有风，这种就表虚。你可以配合一瓶风散，要不方便买药可以加防风和桂枝啊就可以了啊。另外我这次得这个新冠的过程中，我也测试了，就是我们在发烧的过程中，后背冷的过程中，很多人一般不敢吃热药啊。我当时吃了这个感冒清热颗粒的同时，我发现这种冷，包括还有肌肉疼，肌肉疼的时候后腰疼的最明显，后腰为肾所主啊，说明它对人体的阳是存在着一定的伤害的，这是寒湿疫嘛，是你大胆的用补阳的不用担心。我也用了桂附地黄丸，效果非常好。但就跟个人体质，我认为阴虚的人不要用啊，所以每个人为啥表现不一样呢？我们阳虚啊，凡是阳虚体质的，你可以大胆的用。所以阳虚体质的人在发烧的时候，他是明显有怕冷的啊，但阴虚的人发烧他不会的，他可能里外都热。这个方案呢，我觉得对新冠后期的咳嗽会有很好的效果。我们可以买个尝试，不用多熬，就是3-4副，大家可以试出效果来，价钱也不贵。如果也讨厌细辛这个味道，就跟芥末比芥末还难闻，你可以拿这个啊。我认为我们用细辛效果也不错。今天我们请这个话题是从博士城管想到的。我前段时间看到一个报道，说北京大学原子核物理学博士王梦真考取了城管啊，北京大学的原子核物理学博士。大家想一想，这是什么高的这个学历，居然考取一个城管，然后还被录用了。就这么高的学历，考了一个小城管，这是绝对的人才浪费。有人说，那人个人喜欢，你管这个干什么？那就好比你上大学上了4年本科，又考了一个硕士，读了3年，又考了一个博士，博硕连读了5年呢。然后你回来，你跟你爸说，我来种地来了，产地。那你要开拖拉机种地拿出头产地，你不用这个上4年本科，再5年的博硕连读你直接跟你爸学得了。这个也一样，你考上北京大学原子核物理学博士，然后你再考个城管，不用，你上本科的时候就考城管的绰绰有余了。因为城管都是哪些人在干呢？高中生了，退伍兵了，大专生了，那都是这些人在干。你说你北京大学原子核物理学博士来干城管，那这样奇葩的事儿就发生在我们身边。其实它暴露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的教育体制是存在问题的。那我每天看我女儿在家写作业，写不完的作业作业非常多。那么小的孩子留的作业太多了，给孩子累得精神疲惫。我就觉得我们的教育是有问题的。教育是什么？是让孩子爱学习而不是强迫孩子学习和留作业。其实我们在我们国家有全世界最聪明的学生世界上每年的这个奥数考试我们中国总是第1名。而且我们考美国和英国的名校，我们的孩子也是轻松取高分。但这么优秀的孩子奥数总是全球第1，为什么在自然科学领域我们一个诺贝尔奖都得不到呢？这是一个14亿人的大国呀，连一个日本的一个弹丸小国小岛国，他诺贝尔奖的数量远远超过我们。为什么我们诺贝尔奖一个都得不着呢？
绝对是教育的问题。我们的教育只看重成绩，不注重培养兴趣，老师只追求成绩，不培养孩子的其他方面的兴趣。除了学习问题，其他的问题老师概不负责。如果这个环境，教育环境就是牛顿大科学家牛顿出生在中国的教育环境，我认为他也顶多是一个大学毕业生而已，最后考一个城管，混口饭吃了，绝对不会成为大科学家。而家长方面很多家长小时候自己作为学生的时候，其实是很痛恨被老师留了很多作业，自己也不愿意写，自己也渴望拥有童年。等到自己成为家长了，这些家长就忘记了反过来让自己的孩子完成学校的大量作业，还要给孩子额外报各种校外辅导班。其实人才兴趣的发现和培养，发现是第一位的。怎么发现呢？你要看一看你的孩子适合干啥。有的孩子适合当数学家你不让他上辅导班，他自己也钻研去学数学。有的孩子适合当记者，你让他学数学，你不如杀了他了。说到这儿，我想起来了，其实家长是拥有权利的，老师也拥有权利。那权利是什么？就是当你可以用来支配一个人或者很多人的时候，那些人不听你时，你可以施加惩罚，你这就叫权利。我认为我们国家权力最基本的单位就是家庭和班级，而实行者就是老师和家长。在这种权力的支配下，我们很多人才被扼杀在学生时期，没有人愿意搞发明、搞研究了，因为他们整天被学习耗尽了全部心血，到了年龄了，混个工作，结婚生子，一生就这么平淡过去了。我曾经思考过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我们古代有四大发明，影响世界文化的进程，而现代文明的电视机飞机手机汽车电脑一个中国的发明都没有。我们对世界的贡献怎么是零了呢？因为从科举考试开始，我们就缺少了对人才的培养基础，我们只注重考试。这让我想起来晚清四大名臣左宗棠，这个人是个民族英雄这老头也是年轻在考试总想考个功名考个进士，一直没考上，都62了还没考上。但是这个人有能力经别人推荐，就慢慢越当官越大。后来当到了什么？当到了陕甘总督。他有一天都62岁了，他又上书了，因为又到那个考试的时候了。他上朝廷干啥？要辞职。这老头辞职干什么呢？我要参加考试去，我还不是进士呢，相当于向中央申报我要参加高考，我没有学历了当时的这个垂帘听政的慈安还有慈禧两个太后看了一眼，这老头62了还想辞职考试，就知道这老头这个有个心愿，所以就下令以皇帝的名义下旨，特赐左宗棠同进士出身，并升为东阁大学士。这啥意思呢？就有人说我没学历，我不想当省长了，我想去参加高考去。这会儿国家下令你别什么了，别参加高考了直接告诉你呢，你这是给你来个博士吧，你就是不用考试了就这么优秀的人60多岁了还惦记考试呢，说明以考试论英雄，很多优秀的历史人物他都很难走入历史了。当我看到很多家长只注重培养孩子的成绩，其他的所有爱好和兴趣一再压制的时候，我就慨叹，等这个孩子考上大学，有你愁那天，因为上大学以后世界是他的了，这个孩子被学习压制了太久，他就会混到毕业也需要不愿意上学，整天玩游戏，毕业了什么也不会，怎么办？考城管或者家长找人给安排工作。所以呢，永远记住，我们要的不是考试的机器，而是要培养一个有认知能力，知道自己的兴趣所在，知道自己为什么学习，学习的动力在哪里的一个人才。什么叫人才呢？就是拥有强大的世界观和方法论有一个健康正确的一个认知能力，然后在某些领域有兴趣并且有专长，这样的人呢才能决胜于世界。成为这样的人有一技之长，在社会上呢又被
被人认同，随时都能找到自己的用武之地，他怎么会选择考一个满街追赶小商小贩啊，经常出马烤窑的这些城管呢？